呼噜就做一项检查，打呼噜要去做的检查叫多导睡眠监测。大家好，我是老李。打呼噜的原因有很多，但是出现睡觉时呼吸会暂停几十秒钟，睡觉时被憋醒，有这种情况你要高度重视了。多导睡眠监测可以判断是不是阻塞性的睡眠呼吸暂停，病情严不严重，并且可判断需不需要手术介入治疗。这个检查对于诊断打呼噜的症状是非常准确的。你知道中国现在有多少人睡觉打呼噜吗？根据中国睡眠研究会的数据，我国有超过3亿人有睡眠障碍，其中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的患者保守估计超过5000万。很多人根本不知道这是一种病，比如30多岁的程序员，平时睡觉呼噜声震天响，总觉得是太累了，结果突发脑梗塞送进急诊。60多岁的大爷打呼噜经常把自己憋醒，家里人没当回事，最后因为长期的夜间缺氧导致了严重的心衰。这些悲剧的根源就是大众对打呼噜的误解太深。今天我们就把打呼噜背后的真相一次揭开。很多人觉得打呼噜是睡得香，其实早在2000多年前，中医就已经发现了打呼噜不对劲儿。中医把这叫鼾症，认为这多是肺脾肾虚损、痰浊内蕴造成的，也就是身体里有化不开的痰湿堵住了气道。这和现代医学里气道阻塞的机理是非常吻合的。而在现代医学里，直到上世纪中期，医生们才真正重视起打呼噜憋气这个问题。以前受限于技术，没法测量人睡着时的状态。直到多导睡眠监测，也就是我们开头说的那项检查被发明出来，人类才第一次能清楚地看到一个人在打呼噜的时候，脑电波是什么样，血氧掉到了多低，心跳乱成了什么样。高科技让我们真正看清了这个夜间杀手的真面目。打呼噜在医学上可不是单纯的声音大，它有一个很严肃的权威定义，叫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简单来说，就是你睡觉的时候气道塌陷堵住了，气进不去，人被憋着了。我们判断这个病严不严重，核心看一个数据，叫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指数。如果你睡1个小时，呼吸暂停和低通气次数不到5次，那是正常范围。如果是5到15次是轻度，15到30次是中度，要是超过了30次，那就是重度了，随时有生命危险。这在临床上一般分为单纯性鼾症和睡眠呼吸暂停，前者只是有点吵，后者可是要命的。很多人觉得打呼噜不疼不痒，吵的只是旁边的人。其实你自己的身体正在经历一场缺氧的浩劫。打呼噜憋气的时候，全身都在缺氧，首当其冲的就是血管和心脏。缺氧会让血管内皮受损，血液里的脏东西趁机沉积，血管变窄变硬，血压直接飙升。所以打呼噜是导致难治性高血压的一大元凶。心脏为了让你活命，只能拼命加班泵血，时间长了就会心衰。缺氧还会导致心跳乱跳，引发猝死。大脑长时间缺氧，脑血管容易堵塞或者破裂，导致脑梗或脑出血，人也会变得越来越迟钝。肾脏在长期的高压缺氧下，微血管也会坏死，慢慢走向肾病。连你的眼睛都会受牵连，眼底血管硬化出血，视力越来越差。所以一发现打呼噜憋气，必须马上干预，别被以下这些误区坑害了自己。误区1，打呼噜就是睡得香。真相是打呼噜恰恰说明你睡得极差，大脑一晚上都在不断被憋醒，根本进不了深度睡眠。误区2，减肥就能治好，不用去医院做检查。真相是肥胖确实是诱因，但你气道到底堵塞到什么程度，必须靠多导睡眠监测来定性定量，光凭感觉是不行的。误区3，吃点偏方或者带个止鼾贴管用。真相是目前没有任何偏方或者外用贴布能从根本上撑开你塌陷的气道，别花冤枉钱。误区4，打呼噜带呼吸机有依赖性，用了就摘不下来。真相是呼吸机是一个气动夹板，是用空气把你塌陷的气道撑开，让你能喘气保命。这不是药物上瘾，而是你需要它。误区5，这是老头才得的病。真相是现在20-30岁因为打呼噜憋出高血压的年轻人比比皆是。想要对付打呼噜，我们普通人有5件事是可以直接做的：管住嘴，控制饮食减重，尤其是要减掉肚子和脖子上的肥肉，
迈开腿，每天保持中等强度的有氧运动，体重降下来，气道就宽敞。换睡姿，仰卧会让舌头后坠堵住气道，侧卧能很大程度上减轻气道塌陷。戒陋习，睡前千万别喝酒，把烟彻底戒掉。最后也是最重要的一点，遵医嘱。如果打呼噜伴随憋气，一定要去医院做一个多导睡眠监测，医生会根据结果建议你到底是用无创呼吸机治疗，还是需要做手术切除肥大的扁桃体。不要自己瞎治。打呼噜从来不是什么身体好的象征，它是身体发出的警报，提醒你晚上缺氧了，气道堵住了。决定我们能不能睡个好觉，能不能长寿的，是你每天早睡早起，控制体重的好习惯，是对自己身体的负责。